来了啊！面条，面条，好，大8个牛肉条带走啊！好，稍等一会儿啊。来了，来3大面条。2串鸡肉丸，来鸡肉丸，鸡肉丸冰的，1分钟啊，面条多煮一会儿啊。好嘞，哥们儿，然后蒸饺一弄个蒸饺，牛肉的、猪肉的和素的个，牛肉粉条、猪肉芹菜、韭菜鸡蛋，来婆婆烧水加水，婆婆。好。感谢关注和喜欢，非常感谢，点关注饿不住啊，朋友们。来，3大面条出来了啊！鸡肉的、牛肉的、猪肉的啊，都可以做，朋友们。都爱吃，都想要啊！来，上！来，3大面条走一走。面条不要香菜，2个素丸子，1个鸡肉丸子啊。好嘞，谢谢。面条出来了啊！面条不要香菜，2串加素和炸。对，鸡肉丸好了啊！其中1个鸡肉丸，1个2串，1个面条。你弄错了我的造业。来，这是鸡肉的2串丸子啊！有一块肉啊，熬汤底的肉掉里面了。咱们下边撒了啊！好。拿水了嘞。这时候煮的棒骨都开始化了啊！来，面条2串，锅包毛，牛肉条，3个油。好嘞。肉条、锅包毛2串面条。好，好嘞。好嘞，姐。就加个素丸子再吃啊，外边8个人啊。来，面条2串走了啊！面条2串走一走。来，这鸡肉丸、牛肉蒸饺，鸡肉丸子汤、牛肉蒸饺啊！ 4个素丸子先做啊！马上好。没问题，大哥啊！来了，秋兰姐。后台私信大哥啊，生死有命，富贵在天，干就完了，朋友们。面条2串啊！点下头像能够找到老冯啊，建议先来店考察啊。美丽的河南省商丘市下邑县，欢迎您。来，出来了。来，快点4个塑胶丸子。走。来，秒出餐啊！嘎嘎酥脆，嘎嘎美味。来，先把素丸子买上。来了。好。来上 ，Let's go。我把这面条拿过来啊，面条2串啊，上拿面条2串。